欢迎来到频道 Daily Star News， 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涵盖以下内容：龚俊没冲那段遗憾，楼上没有休息室休息，没人伸出援手。说到龚俊，很多人都认识他，一个山河令让他声名鹊起，走上了事业的巅峰。现阶段资源好，影视资源和商业资源接手，处于眼花缭乱的状态。事实上，和很多当红明星一样，他在成名前的这段时间也有一段酸涩的历史。在娱乐圈这个现实的地方，这不过是一件再平常不过的事情。黄渤曾经说过，你成名后，身边都是好人，虚拟就是为了验证这个道理。龚俊不成名时期没有休息室，只能躺在冰冷的地板上。龚俊老实说，不是一炮而红的艺人演员，而是那种积累了很多的人。早年他以变装皇后出道，扮演闻所未闻的配角，下一步就是找经纪人帮忙，这样他就可以演小成本的网剧了。直到遇到了《山河令》，搭上了双男主潮流的末班车。最令人心碎的时期是龙套时期，没有人真正关注龚俊，没多少钱，打扮不精致，或者剧组的小透明度，更不会被注意到。随之而来的待遇实在是太差了，其他演员几乎在拍摄间隙都可以有自己的休息场所，而龚俊则直接坐在地板上，寻找宽敞的地板，地板当床，休息的加重。这是下面的状态，看着心碎。身高那么高的他，蜷缩在地板上取暖，裙子也这么显瘦，真是感叹娱乐圈的现实。就像贾玲对不走红的张小斐说的那样，不走红的小演员的命真贱。当然，这次糟糕的遭遇促使龚俊有点咄咄逼人，逐渐积累，最终成为了一个大工具。对于龚俊来说，也是一笔财富，靠自己在娱乐圈打拼，步伐赶不上同龄人的背景，至少要打出名声，这就是实力。我不禁要问，那龚俊怎么没人帮忙呢？不红，没人愿意帮你。直接原因是当时龚俊不红，剧组看不到他，同行演员也不会关注他，主动给他看好。归根结底，龚俊没有价值，人气不能给对方好处，自然会被鄙视。还主动帮你，不主动找你的麻烦就好。龚俊自己也不敢提要求，知道他们当时有多少斤，根本张不开嘴，甚至大胆地说他们需要一个地方休息，剧组也不会当真，甚至不理你，就好像他们没有听到一样。放到现在的情况，别说是休息的地方，剧组早就恭恭敬敬地等待着，随便提什么要求，这就是红与不红的差距。所以龚俊格外珍惜得到的一切。前段时间有绯闻传出，直接找警方处理，维护自己的名誉，生怕外界误会自己。没有地方，也不会主动安排。由于睡过头，等赵丽颖醒来，剧组的人都走了，只好丢下她留在那里过夜。不提供休息的地方也没关系，连剧组撤退把她叫醒都不愿意，看有多现实。龚俊庆幸没有被困在拍摄第一夜，心痛也会小一些。